大家都知道猫喝了猫酒会醉，今天突发奇想，如果把猫酒倒进加湿器，那岂不是空气里都是猫酒的味道？直接开干，那来闻闻看。小开开。既然家里这么多猫，那就直接装五台加湿器，全部加入猫酒。两分钟后，有请小趴菜。小趴菜，哎呦我的妈！一喝就醉。小趴菜，一喝就醉。果然还是阿爸酒量最好。好了，开始发酒疯了。哎，别打了。搞得床上全是毛毛，算了，我还是先拿去洗一下吧。幸好家里有这个松下银漆四喜红套装，颜值高还能打，10000克的洗衣干衣容量可以一次满足全家洗护需求，提气还能常温除菌，猫咪的衣服也可以一起混洗。我的衣服，烘干机采用的是低温柔烘，什么面料都能放心用，烘干的同时还会过滤猫猫皮屑。救命，阿巴好像上瘾了。完了。